我愿意说出一切。他就是你的亲爹，就得是你亲爹。人家真不是。我现在就得去。程程和程大伟，谈不到矛盾了。嗯，你见机行事，我们一定要拿到程程的把柄。我知道了。是你的，就是你的，谁也不能抢走他。我就不信了。 证据放在高光一面前，他还那么无动于衷。别忘了，你才是他的亲儿子呢。好，他们是有钱人，他们是有钱人，你得认呐。能不能别说这些？你得认，你得认呐。啊？有些东西不是咱们的，咱们就不能要。这辆车你也拿去卖了吧。 小心点儿！你也小心点儿！你谁呀？想干嘛？程大伟，你就是程程的亲生父亲啊！ 你想干什么吧？你不知道吗？一个有钱人找到了程程，他要认程程做儿子。我知道，你不是腾总派来的，你是高家的人。嗯，<笑>腾俊找过你，怎么了？ 他跟你开什么价码啊？找你想干什么呀？不告诉你。<笑>你最好乖乖的配合我，否则我就杀了你。你这是威胁我，我看出来了。 小子，你学会打人吧，打！打呀你！你他妈别逼我！我逼你怎么了？小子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老子走江湖的时候，你他妈还在尿床呢！你把口罩摘了你！啊，小子！ 啊，你想干嘛？你来呀，长头鹿尾的，你算什么英雄你？小子，嗯，你想干我？你不干我，老子干你！啊！啊！啊！我把程大伟也杀了。 不能伤害你，你要承担什么后果啊？还高林，你是疯了吗你？你知不知道杀人要偿命的？你就算是过世，你这辈子你都完了。琳琳，妈妈怎么能让你这样？不可能的呀，琳琳。
是妈妈的宝贝，你还那么年轻，不能毁了你啊！妈妈这一辈子最不后悔的事儿就是有了你，妈妈一定会保护你。